在你爷爷的那个年代，外有日寇，内有盗匪，国土虽大，却容不下一家完整的官。多少年向往的日子，总感到不了胜利。多少篇光荣的历史，我已经记不清。千千万万的身影，在大地的怀里，弯弯曲曲的流水涌在心底。眼前不是我熟悉的双眼，陌生的感觉一点点，但是他的故事我怀念。回头有一群不朽的少年，气气汹汹地走远，不知道哪一天再相见。想得到佛头的不只是我们，薛家的命还是由徐家人来接。徐远，把他找出来。借着周街一事，还原一个真相。这也是洗清你们许家冤屈的唯一机会。多少多难忘的回忆，他说来并不稀奇。多少次艰苦的开始，他一样爱过去。什么是古董啊？是从前的命运。是古董这件事，奔向未来的不一定有我身上。充满大地，上面下面侧面所有面，开过片一片两片 N 片，从不怕被考验，江湖相流传，民间里杜撰，真实的故事一点一点变得玄幻。就现在想让全世界都看见，我们的长城没有断没有变，祖国之大地是我们的根源。真金不怕火炼，真金不怕火炼，真金不怕火炼。眼前不是我熟悉的双眼，陌生的感觉一点点，但是他的故事我怀念。回头坐在我怀里下棋的日子，那是我一生中最